这些东西莫不是什么仙道宝物？那可是彝族拍卖会，桩桩件件皆是宝物啊，寻常人哪进得去啊？这把剑，我听族中长辈说过，这剑一经催动，便可看到飞天景象。 后来，我的那位前辈之主才得以脱身，故此我定要遵守承诺，有朝一日奔赴边荒。说起未来，我听师父说，未来会非常残酷，会有一个不属于过去，也不属于现在的人，会来到这一世的三千州，向一个特能吃的人求助。特能吃的人，那不就是我吗？像我这样无敌的人求助。 倒是明智，这话听起来云遮雾绕的，你师父该不会是个疯疯癫癫的神棍吧？啊，你怎么知道他疯了？啊，真疯啊！嗯，而且越发疯癫了，有一次差点将我埋了，还说那就是我的宿命和归途。最可气的是，他说今日他不埋我，早晚也有个特别能吃的人埋我。哎，不过大叔啊，等我破土而出就能长生不死。 所以我在想，要不干脆让他买了，也挺省心。嗯，值得考虑。他师傅的话，咱听听就行。啊，如今你已经修出第一道仙气了，接下来有什么打算？自然是试着能不能更进一步，修出第二道仙气。第二道，还真是不怕死啊！我觉得。 真是一具仙体，可惜志强的仙道符文已经磨灭了。你看这满屋子的仙道气息，再怎么这也是仙的躯体呀，嘿，肯定有无上好处。刚刚有仙道气息弥漫出去，马上就会吸引强者前来。嗯，还是赶紧带走这仙体为妙。先别轻举妄动，我感觉此处似乎有奇异古阵波动。 这位前辈大能，在临死前布下了法阵，护住了自己的躯体。<笑>仙体，此处竟有如此大机缘，能发现这仙体，也算你们有些功劳。然而等不死，滚吧！<笑>明抢，是又如何？你可知我乃天国的第二猎杀者，血姬。第二。 那第一是谁？我之兄长。哦，
新闻的白虎，嗯，极品。白虎兄的主人乃是神庙的古圣子，那可是马上就要修炼出仙气的天才，尔等若不识相，怕是在这仙谷之内再无立足之处。原来是只宠物而已。白虎，打就打，兔子急了也会咬人的。就是摘桃子这事向来都是我干的，什么时候轮到你们了？罢了，今日纵使我夺了仙体，以后也躲不掉天国和神庙的追杀，不如干脆一点，也好结个善缘。告辞了，这仙体就留给二位了。算尔等脑子灵光，没有自寻死路。喂，你不会像我师父一样疯癫了吧？这都能忍？嘘，究竟为何将这仙体拱手让人？就是，那可是金纹白虎哎，就不想烤一烤尝尝？当然，我是不会吃。如此至宝也会从容让出，我在此地定有法阵埋伏。我们务必多加小心。好了，走吧。啊！瞧，法阵和敌人一起解决，多省事。哎呦，不愧是天国第二猎杀者和神庙宝宠，遇到仙家法阵都还没死透，了不起，真了不起。其实你若知道我名为荒，就不会这么大意了。恐怕这就是你为什么只能排第二。你与天国有何冤仇我不知道，我神庙却不想与你为敌。说的倒也是，那就先解决你。真以为我中你之计了？起！既然晚了，闭！你又怎知？只有自己在将计就计。你俩演技太差，我有五道天眼，烟尘并不能遮挡我的视线，何况那仙体分明纹丝未动啊。他不会让我们活着出去，拼了！他要触动那仙家法阵，快来救他！不让我等活命，同归于尽吧！出去！古圣子大人，我无法再释放天罚。你逃不掉的。神石，快出路，坚持不了多久。
别说了，青少，这困阵换阵杀阵重叠还是仙家所部，哪有那么容易啊。完蛋残破的陶罐内应该封印过一头无法想象的生灵，但终究是被封死化成了黑血。我明白了，此地的来历应是在仙谷纪元时，那株强大无比的仙树用柳叶击败了一头无上生灵，但这生灵异常强大，虽战败元神却并未消亡，所以将其封印在那陶罐之中，并由一位真仙镇守。后来有无上强者想要夺那黑陶罐，这位真仙拼死守护，并斩落了那无上强者的手掌，可惜自身也陨落而去，临死前布下法阵，不让任何人带走那陶罐，却未能阻止后人带走那残留的手掌。但那株柳树竟还留有后手，若那生灵有复苏迹象，他残留的法力就会与对方一同湮灭。方才你体内涌出的柳枝，那上古仙柳就是你村中那棵，应是我身上沾染的柳神气息，所以我才赶到此处与我有缘。到底是柳神啊，要不然咱们怕是扛不住吧。多谢柳神又救了我们一次，只是你到底有怎样的身份，击杀的又是何方神圣？取了仙体咱们快走。方才金文白虎临死之际一声嘶吼伴随奇异法力，说不定已然给古圣子传送了什么讯息。由他去，这样杀人越货的教派反正早晚都要一战。你还是小心点为妙，那天国不仅有第一猎杀者，更有一位古代怪胎，暗杀之术超绝，听闻纵使石冠王也不愿主动招惹，而古圣子所属的神庙更是与仙殿齐名，想来也会有些隐秘手段。就怕他们不来。带我们来这儿干嘛？我听闻石冠王就是在这儿获得了一块玉石古书，最后循着书上的记载找到了仙道小树，咱们也去碰碰运气。我们小心点，从进入这方式开始应该就被人盯上了。我也发现了，天国第一猎杀者所为，他一定潜伏了很久才动手的，你是如何感知到的？修出仙气之后，我的神觉就变得极为敏锐，在危险出现之前甚至可以感受到一丝冷意。方兄神勇，当世罕见，佩服佩服。这些血液如此强横，足
如可轻易抹杀神奇，到底是何来历？又为何被储藏在此地？难道是仙血？凡人造船为的是连通两岸，可在这等地方，彼岸又在何方？还有这水缸，其中所盛之血，杀气凛然，亘古不衰，不知是何等强者所留。我朝这个方向已不知走了多久，竟还没有看到母船的边际。这艘船究竟有多大？哼，黑雾的来源在这儿。这哪里是船舱？分明是一个世界。棱角。若能连城跑去，必会成为上界最强神兵之一。10万斤，真是天生宝具。那龙角无法撼动，但这龙鳞也算不虚此行。七领地，又是血液。我等风雪天地，誓死不退。可后来者在何方？为何不找蒙雨？蒙雨。太古的盟约，
影像重现，那七位王者分明皆是我醉血一族的先祖，可你们口中的盟约，眼前这黑色古船不断释放的诡异与不祥，这些究竟有什么联系？正是刚刚那七人中的一个，他是在以死去肉身封印着深渊。我回来了，丹力已竭。这是此人死前所留的残念。击穿边荒，熟悉的故土，追上封印。刚刚所见的一战，原来是发生在边荒。他生前以命镇守边荒，死后以身封印深渊。前辈，走好。如此攻击，其后路还要被称为罪行，而我也流淌着这罪行。前辈，今日如能脱困，终朝一日我定赶赴边荒探明真相。指引修行方向，我的实力也好似变得更强了，可惜却不知如何运用这力量。不好，这封印并不牢固。原来这些诡异生灵是这些渗透而出的力量侵染而生。都是这一纪元的人，那几十人应都是一些年轻的至尊，难道全都遭遇不祥，死去的肉身被带来了此地？远处那些家伙气息更为恐怖，纵使我已修出仙气，怕也难以力敌。杀你！
就能将仙殿的虚空战气消断。难不成乃是无上仙金所致？如此缠斗战阵几时方休？先夺了此剑，杀也杀得痛快些。有了此剑，看你们如何挡我。竟如此惧怕这伏龙虎鞭，这裂缝要闭合了，他不会陷在里边吧？啊！出来了，出来了！那裂缝中到底有何危险？怎么又搞得浑身是伤？赶紧服用，先行疗伤。伤势已复。这把剑看着好强啊，在里边碰到了古时围攻，这剑是从其中一人手上夺下来的。原来是他。据古书记载，这是大罗仙剑，曾属于一位武冠王，后来这武冠王莫名消失在仙谷内，此剑便下落不明。原来是这把剑，我听族中长辈说过，这件一经吹动便可看到飞仙景象。